小小一块姜，夏季养生好处多。夏天多吃姜，顺应季节，顺应四时。生姜不仅是调料，既可蔬菜，又可果。一方水土一方食，带您顺时养出健康来。蕴藏养生智慧，东西南北各有不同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健康之路特别节目，本栏目由中国红行动独家冠名播出。在我们中国呢，有一句谚语叫冬吃萝卜夏吃姜，那到了夏天的时候啊，吃姜有哪些讲究呢？今天呢，我们继续邀请到四位专家来和您介绍一下。让我们欢迎来自于中国中医科学院西院医院的张静主任医师。你好，小季，大家好。江苏省中医院的孙伟主任医师。主持人好，大家好。中国中医科学院的张雪亮主任医师。你好，大家好。中国中医科学院西院医院的杨志旭主任医师。主持人好，观众朋友们好。欢迎我们四位专家的到来。其实啊，姜是我们日常生活当中的最常见的一种食材了，家家户户都离不了它。那各地啊，不同的姜有什么样的特点呢？每个地区的百姓又是怎么样来食用姜的呢？我们先去山东看看。在济南市莱芜区，可用耕地面积仅70万亩左右，但生姜却占到了20万亩。哎呦，这都是叫花钱不是？这何种姜啊？你不看那个生姜一地吗？不是？老家是种姜大户。传统作物吧，人家说从老祖宗那时候就开始种，年年种，从啥时候就种姜，一直在种。一提莱芜姜，你们什么感觉？种姜一直在种姜。竞争性，竞争很荣幸，很荣幸。很荣幸啊！为什么说很荣幸啊？怎么来芜人很荣幸。莱芜位于泰山东麓，汶河上游，这里土层深厚，土壤微酸，有机质丰富，透气性好，适宜生姜的生长。你看啊，这个土壤，你那一说是很散伏的啊，很疏松。但是用手一握，它又不散摆了啊。但是你再一捏，它又松了，这个你保水性比较好。保水性比较好。独特的土壤环境出产的生姜，块大皮薄，色泽鲜亮，丝少肉细，辣浓味美。莱芜地势高，水位低，多年来当地姜农有挖地窖存姜的传统。随着生姜种植面积的扩大，田间地头随处可见这样的姜井。这个地方是下流的。哎呦，这么深吗？这有多少米底下？有7-8米。七八米深，这一个土壤是你能成十几种。长以后在这个地方以后你也不用闻湿，这玩意也不用温度，它本身是恒温的，就是只要你适合这个温度下下储存，也不受害。其实，在做这期节目之前呢，我特意查了一些资料哈。原来啊，山东种植姜已经有2000多年的历史了，所以张老师，您得好好和大家说一说您老家的这个姜啊。证据啊，有二重法。一重就是文献记载，一重是出土的东西啊。咱们就说文献记载，《论语》，就记载孔子叫不涉姜食，他吃饭必须得有姜。孔子是出生于公元前551年，那到现在是多少年了，是吧？所以说山东种姜的历史要远远肯定要早于孔子时代，2000-3000年的历史啊。李时珍的《本草纲目》对姜的记载，他说了四个作用，姜的作用，说可蔬。蔬菜的蔬，可以当菜吃。可和，可以调味儿，调和就是你做什么东西，你看咱们大厨，几乎所有的菜都要放上姜，这叫可和。可果，这个更深了，可以把它当水果吃。这个我也问过他们莱芜的朋友，特别是姜芽，新鲜的姜刚出来的时候就直接洗干净，就几乎可以当水果来吃。最后一个就是可药，可药可以当做中药。还有一句话叫其利博也，博士的博，它带来的好处很多很多。至于莱芜这个地方，又是山东姜里边就是最好最出名的。它那地方的姜呢，
僵尸特别少，来芜我是去过三次，最近的一次就是上个月刚去了，在那儿两天时间呢，给我留的印象，你看他来芜炒鸡很有名，就像咱们吃那个重庆辣子鸡，你扒拉来扒拉去找不到鸡，只看见辣椒。嗯，来芜炒鸡，你首先有很多姜，里面即使这样，每次吃饭桌子上还会给你上一盘专门切的那个腌的那个姜片儿。就到这个程度，每顿饭叫不吃姜丝。嚯，以前我们光知道山东人爱吃葱哈，尤其是章丘大葱特别的有名。你以前在节目当中还特意介绍过，今天咱又知道了山东还有来芜生姜也特有名，而且当地人呢也是特别爱吃生姜。那刚刚张主任提到的山东来芜炒鸡究竟是怎么做出来的呢？我们跟着夏天大厨一起来学一下吧，欢迎夏大厨。Hello， 夏大厨好。各位老师好。我记得以前的节目当中您教给大家做新疆大盘鸡，哇，那当时真的是超香，是吧，迷倒了所有人。今天做的这个来芜炒鸡会有什么样的味道和特色呢？更是一样的，它继续会延续夏大厨的一种做菜肯定香。咱们这个来芜炒鸡它的最大特点就是真的香啊。究竟香到什么程度呢？做起来吧，开始吧。夏大厨准备的这个姜一定是来芜生姜喽，那是必须的。那这个鸡呢，也是我们的当地的走地小笨鸡儿，它的肉质紧实，炒出来以后才能够有那种咀嚼以后的那种浓香。嗯，咱们把它这个鸡肉呢给它油整化零，剁成块。鸡肉准备好了以后呢，咱们要准备这个姜，这个姜的这个比例很重要，就是要拿一份的鸡肉一份的姜的这种比例搭配。这么多的姜啊。没错，把姜不用去皮，紫姜很嫩的，直接给它切成片，而且纤维也很少。对，非常的细呢，就是没有什么筋络。嗯，咱们开始上火。好，做水，这样焯一下是吗？这就是一个入味的过程，也是一个去除它的腥膻味道的过程。放上白芷、八角、桂皮，鸡肉一股脑的全都进来，凉水下锅，快速的收紧鸡肉，少放一些的料酒。好的鸡肉呢，它是无需过多的这种去汆烫的，因为这里边随着你在汆烫的过程中，它的油脂也会流失，它的鲜度也会降低，所以说呢，我们这叫原锅烹，少来一些的水，只是让它收紧，让它有一些的微微成熟，只需要放盐。这也是一个给这个鸡肉打底口的这么一个过程。嗯，随着这个水锅慢慢的开，我们可以看到浮沫已经出来了，就着这个圆锅咱们就开始打沫。嗯，这个步骤呢，咱们就是去它的腥膻味道，还有一个就是给它煮进去滋味，微微的这种汆煮，像我们这一年的小笨鸡儿就已经达到了将近断生的状态。我们把它们捞出来，下一步做油，用油把这个姜去变成脆皮状态，然后呢，这个锅里的这个油呢就变成了浓香的姜油。哇，那这个油得多香啊！有这么多的姜哦。是啊，所以说这道菜我可以说，姜的味道可能会超过鸡的味道。哦，不用等这个油特别热啊，就是差不多一成样子，我们就可以把姜片一股脑的进锅了。姜在锅里边进行一个煎炸的过程，一定是要勤翻动它，就是让这里边这个上下的温度保持一致。小金，你有想过拿这个姜去作为一个配料来吃？不是平常做菜的时候都把姜做配料？那是香辛料，它属于炝锅的。嗯，那很少吃到，是吧？嗯，在我们潮汕地区呢，有一个非常传统的这个就是紫姜嫩鸭，用到了这个非常细嫩的这个姜，再加上这个鲜美的鸭肉一起的一种爆炒。那我想起来了，有一次我去福建厦门就试了这道菜，是吧？一锅的这个菜里边，半锅鸭肉，然后半锅都是姜。姜有很好的这种去腥膻的作用，而且它能够给我们很多食物提供鲜香的滋味，你可以把它作为一个充满着幸福味道的一个引子。嗯，哎，以前常听说熬葱油，嗯，今天居然还能见到熬姜油，真的是大开眼界。哎，颜色开始发生变化了，它们开始变得小了，没错，是吧？嗯，开始变得脱水了。这有点像炸土豆片儿，真的就是到最后真的傻傻的，是到底是薯片还是这个姜片，看不出来的。嗯，傻傻分不清。可以看到姜片呢在逐步的达到了这种脱水状态的时候，我们要把火稍微改小一点。
淡黄色已经呈现了，油花已经变得稍微的松散一些了，变得小了一些的了。现在这个姜油的香已经充分的体现出来了，是吧？嗯，真的是越来越香。好，可以看到这个姜呈现出这种金红色的时候，就可以捞出来了。这就炸好了。炸好了，锅里油温四成，鸡肉入锅，保持一个大火状态，快速让这个鸡肉收紧。嗯，这样的话，好像鸡肉当中就浸入了姜的味道了。没错。这个油比咱们一般熬制的料油的香味还会足。对呀，以后炒菜呀、拌凉菜就放它就好了。没错，可以看到鸡肉出现这种焦黄色的时候，表皮已经绷住，有那种脆香的感觉，肉里边还得带汁儿。咱们开始捞鸡肉。好。锅里边咱们放葱和姜，继续的一个煎渍。嗯。先炒出微微的这种葱姜香味儿。爆香。少来一些的花椒。微微的这种小麻，干辣椒，可以看到锅里边辣椒花椒微微的变色的时候，鸡肉就该下锅了。通过这种慢慢的煸渍，让这个锅里边这些香料的味道先吃透鸡肉。然后注意划重点了，在煸炒的时候一定要往里边再放一些的姜油，哦，让姜油继续的去吃透这个鸡肉，最后那个炒鸡那个香味才能更加的浓郁。哦，炒的过程中呢，咱们调料很简单，只是生抽酱油，爆出那种浓郁的豉香味道。哦，这个时间段我们的莱芜嫩姜，通过这个回锅以后继续的小炒，让这个甘美的这个姜汁味道再次和鸡肉在一起。嗯，临近出锅，蒜片入锅，红绿美人椒，天哪，一大把的香菜。一份漂亮的莱芜炒鸡，咱们就算是出锅啊！太棒了，我们就把莱芜的美食搬到了自己的餐桌上了。没错，好了，那我们这道莱芜炒鸡就算大功告成。这里带着这种鸡肉的香气，再加上这种姜本身的煎渍过之后的这种干香，还有回甜，关键是它还有这种嚼劲儿，你越嚼里面的那个香气越浓郁，在嘴里面那种回味是无穷的。姜啊，作为我总觉得它是配角，少不了，但是登不了大堂。但是作为这个就是这一个1:1的比例啊，现在就是能够吃进去的这种配料或者说这种配角，我觉得这是印象非常深刻。所以莱芜炒鸡终于是把姜当作主角来用了哈，终于当 C 位了。没错。好，非常感谢夏大厨。谢谢各位老师，辛苦了。谢谢。如果要是这么做姜的话，说实话我一年四季都想吃姜，但是我们中国人呢还是说冬吃萝卜夏吃姜，那谚语之所以能够流传悠久，肯定是有一定的道理的。那夏吃姜的这个道理在哪里呢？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的健康之路节目，本栏目由中国红行动独家冠名播出。那夏吃姜的这个道理在哪里呢？总的来讲呢，就是夏天多吃姜的意思叫顺应人体的顺应季节吧，顺应四时，这时候让人体的阳气生发出来。嗯，黄帝内经的说法叫春夏养阳，这时候适当的多吃点姜，来补助人体的阳气。不管什么姜都有这么四个字的功效，叫温阳暖中。嗯，温阳就是助阳嘛，就是补阳气，暖中的意思就是对脾胃虚寒有好处。所以就是在中医的观念当中，到了夏天也就是阳气最旺的时候，反而我们应该借助这个天时更好的来补我们身体当中的阳，来养阳。对啊，姜本来是热性的，炎热的夏天为什么要多吃姜呢？嗯，中医有句话叫阳逢阳旺，阴逢阴盛，越到了夏天热的时候，你补阳效果越好。嗯，这就是中医的这个冬病夏治的道理，啊，很多这个阳虚的、寒冷的，包括哮喘性的疾病，为什么到夏天反而要治疗呢？啊，特别是用一些热灸的办法，啊，这个道理是一样的，和吃姜的道理是一样的。比如说夏天，我们怎么更好的帮我们来养阳的？我们可以介绍一个中医的传统的小经方。好，这就是医圣张仲景的方子，叫甘草干姜汤。干姜是辛热的，想搭配中药也要搭配啊。嗯，如果效果更好的话，中医我们叫
辛甘化阳，酸甘化阴，这时候呢可以配上一点甘味的东西。甘草呢是甘味的，这就是辛甘化阳在一起，补阳效果更好。另外呢，甘草和缓急配在一起呢，不会让你补阳或者是助火，不会让你明显的上火。你看它是1:2的比例，干姜是用6克，炙甘草用12克，这叫辛甘化阳。所以这个搭配是非常好，炖药经方里头的楷模。就是煮水，煮水也可以啊，啊，然后你泡着喝也可以，煲汤啊，做菜啊，其实也可以啊，你灵活运用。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去江浙看一看，在那里呢有一种特殊的姜，对于地理位置的要求啊是极为严格的，走一趟吧。浙江省永康市的五指岩山，云雾缭绕，土壤肥沃。在这片山中海拔较高的地方栽培的一个生姜品种叫做五指岩生姜，受环境的限制，它只能采用传统的栽培方法，虽然产量较低，却也因此风味独特，是国家地理标志产品。1、2、3，哇，看看哪个是你的，你这个这个是母姜，这个是母姜，我们把母姜掰掉，看，掰掉。我手里拿着，这看，这个就是它那个姜芽长出来以后，在土里就长成了这样的啊，嫩嫩的。哇，这个姜很嫩哎。嗯。帮开闻一下。哇，很有一股就是很浓郁的那个香气。这个姜啊太香了，哎，你知道吗？它就这样往上拔，哎，拔出来以后那个味道就破土而出，直接冲到我的鼻子里，就是那个姜的香味。他们村每年收获的生姜，现在都藏在大山当中，这个藏是真正意义上的藏。好漂亮啊！谁要说这姜不好，我都不信。这儿是洞，哎。哇哇，不知道还以为有什么宝藏在里面，谁能想到这样的洞里面是生姜呢？没有了解过生姜的这个整个的储存过程，完全不知道它会是这样的，太新鲜了这种体验。打开了储藏山洞，好像打开了一座宝藏。这姜可以放2年都没问题。哦，哇，白白的芽哦，刚特别好看，特别好看，真的感觉哈，浙江一带的这个蔬果啊，都是吸满了江南的水汽，看上去呢都是水灵灵的，非常的鲜嫩。那我想请教一下孙主任哈，在当地都是怎么吃姜的呢？中国的饮食的这个格局啊，是南甜北咸，西酸东辣。这个东辣，这个辣子不是那个红辣椒的辣，这个实际上就是那个我们生姜，有这么好的姜，但是它关键是对用在人身上非常重视。那么最典型的就是姜汤面，用姜汤来做成的面，姜汤面的做法非常的讲究，那个姜汤可是要熬制的，要3-5个小时以上熬的这个姜汤，然后做成姜汤面。姜汤面不但给产妇吃，招待客人也一起来陪我们吃，这个实际上是对我们客人的一个礼数。其实还有一种小吃跟姜还有关系，是什么呢？叫姜汁核桃挑蛋，实际上是一种生姜红糖水蒸蛋，关键里边还有核桃，那有姜不算，有核桃。这个核桃寸底，它这个除了有生姜的辛香啊，我们鸡蛋的醇厚，那么我们还有核桃的啊这个滋补。而且好像在我们中国南方啊，江河湖海比较多，当地人也是特别喜欢吃海鲜呐、河鲜，好像吃这些食物的时候一定要配上姜的，是不是？那是对了，因为我们东南沿海海鲜也比较多，过去河鲜湖鲜也比较多。那么这个我们江浙还有一种做法呢，就是说醉螃蟹醉虾子，所以我们吃到鱼虾呢一定是少不了这个姜。为什么呢？我们这个姜有解鱼蟹毒的功效。大家说同样我们吃的都好好的，小朋友体质弱的人他怎么会闹肚子呢？其实这里边我们说认为有鱼蟹毒，所以我们用这个姜啊就能够解鱼蟹毒。那么第二个就是温中止呕，我们夏天啊中虚，什么叫中虚啊？就是我们夏天这个热
热气都到了外面，到了皮表，到了头面，哎，我们散发了。其实我们的内脏，特别是中焦，也就是说脾胃是非常空虚的。是一个冰棍、雪糕啊、冰镇的东西吃的太多了。所以我们这时候就一定去用生姜泡茶也好，加红糖也好，我们补充了中焦的阳气以后啊，让它更有力的外散。外散的是暑热，但是我们保留的是阳气。讲到这个，除了这个解郁泻毒，我们讲到止呕。这个止呕，所以我们把生姜啊当成呕加圣药。这里边我们提供一个小方子。这个方子呢就叫做生姜橘皮汤。无论是在夏天，还是在我们闹肚子，特别是寒凉性的闹肚子，还是我们吃了海鲜以后的闹肚子，可以煮一煮，煮一开。当然，如果放点红糖，那也是更好，调调口味。那么这样的话呢，我们就能止呕、止痛、那止腹痛、止泻。那接下来呢，再给大家推荐一种姜。这种姜呢是以小而著称，而且啊，它的那个辛辣的味道特别的冲。这是什么姜呢？一起去看一看。这就是我们峨眉的小黄姜，这种姜呢，味道特别的浓烈。外地姜很大块，它这个很小，这种长在这种山地上的姜，比那个坝上的姜味道更出味一些。峨眉本地的小黄姜外形紧凑，体型娇小，颜色亮黄，但味道却格外霸道，辛辣十足，香气馥郁。有了它，才能调出一锅好汤。可能对于很多北方人来说呢，对于小黄姜啊不是特别的了解。那杨主任，您是广西人吗？跟我们说一说，是不是两广地区大多数的老百姓是比较喜欢吃小黄姜的？的确是哈，这个小黄姜啊，它那个肉块啊比较小。比一般的姜啊，大肉姜要小。第二个呢，这个小黄姜啊，切开以后啊，它里面是偏黄色的，还有呢，一闻呢，它那个比较浓郁的这个香味，然后它的这个辣味呢，也比一般的姜种啊要重一些。这个呢，就是小黄姜的一个特点。尤其是哈，两广地区好像到了夏季的时候，那种湿啊，那种热呀、真的是很难形容，就感觉皮肤上像粘了一层胶水一样。所以到了夏天的时候，吃姜可不可以帮我们变得更加舒服一些啊？您说的非常的好哈，因为这个姜啊，它有驱寒、除湿那么一个功效。因为在两广地区啊，比较湿冷。到了夏天的话呢比较热啊，那么很多人呢怕热啊，空调开得很大，我们的室内的环境很冷，尤其晚上，那么穿的比较少，或者的话呢这个晚上睡觉的时候呢盖得比较少。其实南方人呢很多都有那种阳虚的一个体质，那么的话呢穿得太少的话呢，阳虚那么抵御外邪的能力就差了，所以很容易感受风寒，风寒外袭。而这个生姜的话具有这个驱寒的那么一个作用。还有的话呢除湿，它主要是除内湿和外湿两种。内湿指的是什么内湿的话呢，就是因为那边地区啊哈，南方地区的话呢的确是比较潮湿闷热，那么很容易呢损伤我们的脾胃。中医说呢，脾胃呢是运化水谷的，水湿的，那么它这个功能，运化的功能差了，那么运化不过去了，那水湿就会停滞，而成为内湿。外湿的话呢，因为南方啊雨水特别的多，就是说外湿也是很明显的。那么外湿湿邪太重，那么也会有可能侵犯了我们人体，导致了外湿。所以的话呢，用生姜可以去湿，可以去外湿，也可以去内湿。对，如果要是不吃姜的话，很容易就变成了老湿了。平时啊，在厨房当中呢，姜只是作为食材的配料和调味料，但是在广东呢，他们可以用姜做出香滑可口的甜品。哎，那我们还是有请关大厨来教给大家具体的做法，欢迎关伟祥大厨。关大厨好。老师好。关大厨今天要用姜来做什么样的甜品呢？姜呢是我们广东的三宝之一。广东三宝陈皮、老姜、和甘草。这个就是广东的三宝。
其中姜来说呢，也是我们就是日常生活中比较喜欢应用的。还有一个特别的一个甜品，就是我们番禺沙湾的一个特色，姜汁撞奶。太有名气了，很多人到了广州之后，第一个要吃的甜品就是姜汁撞奶，但是很多人都做不好，要么就做得太稀了，要不然呢，就是没有那种姜和奶融合在一起的味道，所以这里边应该是有很多很多的奥妙的。其实呢，在番禺沙湾那个地方做出来是特别一点，浓稠一点，因为它选用的就是本土的水牛奶，还有加上本土的小黄姜。你看，所以呢，他们的结合呢，就是完美的结合。您现在收看的是中央广播电视总台央视的健康之路节目。我们看今天关大厨呢带来的是当地产的小黄姜。对，这个黄姜呢，你看颜色比较黄，对，而且呢，它就比较辣，它的姜的味道更浓郁一些。对，我们首先呢，就要把这个姜呢磨一下。其实呢，做这个姜汁撞奶的话呢，最主要就是那个姜的浓稠度一定要够，要浓一些。对，虽然呢它比较小，看起来卖相没有那么好，但是味道非常的浓郁。对呀，对，今天选的是全脂的水牛奶哈。水牛奶呢相对来说就比较好，它的浓稠度就比较高。这个姜呢，我们用个布袋把它装起来吧。好，这个就是100%的非常醇厚的姜汁。这个牛奶先加热。一定不要煮开。为什么不能煮开呀？一煮开的话呢，它那个温度过高了就不凝固的。大概要控制多少度呢？大概是80度，你超过那个温度的话呢，你要把它降温，加点糖，1斤牛奶放1两糖吧。好，我们这个奶差不多了，我们就把姜倒在碗里面。我们看看一下那个温度，好像现在冒大烟的话呢，这个奶呢就是温度差不多了。好，接下来就是姜汁撞奶。两者发生了碰撞，会发生什么变化呢？现在还是液体的哦。对，待会儿神奇的一幕就会发生了。先不要乱动它。一动它呢，散了之后永远就不会凝固了。凝固的。我们看一下那个勺子有什么变化。对，现在神奇的一幕就出现了。哇，成功！厉害厉害厉害，关大厨。所以大家可以看到，姜汁撞完奶之后呢，它已经形成了一种半固体的状态了。所以吃上去就是那种，噔噔噔噔噔噔的那种布丁的口感。入口会有一点点的那个姜的辣味。但是呢，随之而来的就是牛奶的那种浓郁的香味和甜味。对，两者真的是搭配得太完美了。夏季的姜汁撞奶碰撞成功。我去广东的时候吃过猪脚姜，哇，居然那个猪脚嫩的呀，就是这样抖动的，然后入口即化，所以真的是很补的一个食材，是不是？的确是，因为猪脚姜哈，那么在那个两广，那么是非常盛行的，尤其是产妇哈坐月子的时候，我们煮猪脚姜，买姜是买几十斤的姜，哇，那么呢煮一大锅，那么来探望这个新生儿的时候呢，家主哈就会端上一碗猪脚姜招待客人。当然话产妇也是需要用的。为什么产妇需要用这个猪脚姜呢？因为产后那么的话呢，这个妇女因为是生完孩子了，那么一个是气血亏虚，尤其是包公子宫的话有虚寒，怎么叫坐月子呢？那么就是坐的是吧，没有说我到处去逛的，对吧？为什么呢？就是怕风寒，所以的话呢要用这种猪脚姜来温暖包公，驱除风寒，所以它有这么一个作用。还有一个
咱们都是年轻人哈，您知道吗？年轻人有一种很大的一个问题啊，尤其在养生上面，可能很多人都不注意的一个问题，就是光动脑的不动身的，嗯，就不运动。那么天天的话呢，要思考问题，看手机是吧？看电脑。而中医说的话呢，动则生阳，静则生阴。光动脑的，那么上面是阳是热啊，下面的话不动是阴是寒，所以的话引起了上面是热，下面是寒，上盛下虚啊，这是很多种是这么个情况，包括了从脾胃一直到腹部都是虚寒的。那么这个时候呢，我们可以用点姜来温暖整个的中下焦啊，温中驱寒助阳啊，所以用姜是个不错的选择。嗯，有没有一些实用的小方子啊，可以推荐给大家？有，这个叫生姜紫苏红糖水。可以用生姜的话呢，大概一个人的分量哈，生姜呢用两片，嗯，生的紫苏呢可以用到三片左右。红糖嘛，就根据每个人的口味不一样，那么适量的加点红糖就好。嗯，那么这个方子的话呢，你看嘛，姜是辛的，嗯，紫苏也是辛的，糖的话呢是甜的，中医说是甘的，辛甘化阳。另外呢，姜糖合在一起的话呢，还可以补补气血，所以的话呢，具有温中、健脾、开胃啊，那么也有适当的补气血的那么一个功效。嗯，其实刚刚我们四位专家哈，包括我们的大厨，在烹饪菜品介绍姜的功效的时候呢，都提到了姜是可以入药的，那做菜的时候呢，它是可以作为配料和调料的。但是接下来呢，我们要去看一看四川的姜了，因为那里的姜呢是作为主角登场的。蜀姜含有独特的辛辣芳香味儿，与葱、蒜、辣椒、花椒并称为川味烹调之五大元素，川菜调味之五虎上将。川菜中姜作为鲜蔬入菜，只用嫩姜和紫姜，紫姜质地脆嫩，无筋渣，辛辣较轻，多用于菜肴的辅料、配料，比如说紫姜牛肉丝、紫姜鸭脯等。川菜中除了鱼香味离不开姜，还有一种以姜为主角的特有味型，姜汁味。这种味型多以老姜为主要调料烹制菜肴，它将老姜去皮、去筋、去渣，炸细剁蓉，调成姜汁入菜，比如说姜汁热味鸡、姜汁热味肘、姜汁菠菜、姜汁豇豆等，风味别样，鲜美可口。四川泡菜天下闻名，因此泡菜坛中绝少不了姜。四川泡姜早在宋代就有记载，世代相袭，沿至今朝。其鲜香微辣，爽口开胃，是四川人最爱的下饭小菜。有道是：蜀姜美可求，芳香浓无故，美口且一身，四时皆适宜。我觉得四川人特别的慷慨哈、啊，因为平常我们要是去四川旅行的时候呢，会发现进入到餐厅当中，他第一盘给您上的就是一碟赠送的小腌菜。其实这个小腌菜特别的可口，尤其是里面带着姜的话，好像吃下去真的是很开胃哎，张主任是不是？是的，实际上生姜呢，它就有一个开胃消食的作用。嗯，我舅舅啊，就我舅妈和我两个舅妈哈、啊，都是地地道道的重庆人，然后他们在家里都会泡这种紫姜啊，那种紫姜直接就可以上来切成片以后就可以吃。实际上这个姜呢，如果把它泡成一种泡菜之后哈、啊，其实这个辣味是能够被一个酸味缓解的，泡成一个酸味的那种泡姜，真的是非常的爽口而开胃。那我们刚刚在视频当中呢，看到的是四川人哈、啊、腌制泡菜。那其实，在云贵川的腌制泡菜啊是非常非常普遍的。那我们自己在家怎么来腌制姜芽呢？我们跟着范九新大厨一起来学习一下。欢迎范大厨。Hello， 你好，范大厨，欢迎。Hello. 这个腌泡菜是不是很复杂呀？一点都不复杂，跟我学这泡菜，我跟你说，不用会煮方便面都能做得出来。真的。我们看范大厨今天带来的是嫩姜，嫩姜、也就是紫姜，它的特点很简单，我们看到这个上面它有一个要长的那个姜芽那个状态、而且呢它有点那种紫红色。而我们今天呢做一个家庭版的，我们做一个速成的，3天左右就可以吃，而且呢这样的话，一个是减少腌制时间，另外一个我们就是
不需要一次腌那么多，我们可以随腌随吃。第一步呢，加速它的腌制成熟呢，把它直接切成薄片儿。越薄呢，它的腌制时间就会越短。如果比较理想来说呢，我们大概是在，1毫米到2毫米左右的这种片儿是最好的。好薄。而且这样吃这个姜呢，吃起来它那个辛辣味儿会不那么重。嗯。所以也就会让大家更容易去接受。我们先把这个姜呢用盐去腌制一下，1到2个小时。这个目的呢是让它这个姜把里面的姜汁儿去往外杀一杀。我们说的就是减少它辛辣的味道。然后也会让这个姜，你看现在很支棱吧，一会儿就是稍微腌一会儿之后，它就会变成软的，对，就会变成这样的。但是盐不要太多，刚刚好够咸的状态就可以了。我们准备点红椒。用这个方式可以腌其他的菜吗？可以腌很多的这种泡菜类的，白萝卜、胡萝卜、水萝卜，还有蒜苔、豇豆都行。柠檬，我们现在把这个柠檬呢切成片之后，先把它的柠檬籽儿要抠出来。生活小妙招来了啊！柠檬籽不抠的话呢，你腌制出来的东西涩，对，苦的。然后呢，小青柠，一开二就可以。这个籽用去吗？一样的，都要把这个籽去掉。都要去籽啊？对，而且小青柠的这个酸，它和那个我们柠檬的酸不一样，它更香，它会有一种酸香气。对，其实夏季用这个柠檬还有小青柠泡水也是特别好的一个方式，对，泡水泡茶喝。然后这边呢就是薄荷，就我们知道可能说在腌制泡菜的时候呢。会产生一些亚硝酸盐，然后呢，一般大家都推荐大家泡菜，要么就是3天之下，要么就是20天以上。这样的话呢，可以降低亚硝酸盐的这个含量，加维 C 就可以减少亚硝酸盐的这个生成，所以我们就用这些天然的维 C， 太好了，去平衡这个泡菜。准备一个密封罐，这种的罐呢，一般像我们家里来吃的话，比方说3口人、4口人腌上这一瓶，吃个1周左右再去腌就可以。你看我们现在这个姜汁水已经。很多水，对，这是杀出来的水，杀出来的水。我们现在把这个姜开始往这个瓶子里去放。我们先把姜片垫在底下一半儿，因为姜呢本身比较辛辣，然后这个泡菜呢，我们需要用这个糖呢去给它，一个是平衡这个辣味儿，另外一个产生发酵的过程，然后放10克左右的糖，稍微压一压它。然后第二层呢，我们就来放这个绿色，我们先把薄荷放在旁边。然后把小青柠放在它的中间，这个时候可以把另外一层的这个姜铺在这个绿的上面，还要再放一层糖。对，就是每放一次姜的时候呢，就放一层糖。然后我们现在来放红椒，然后最上面我们盖上柠檬、白米醋，不用多，我们大概只需要在瓶子里面去放入30毫升左右。盖严之后，你把它放在冰箱的冷藏里面，3天，特别的好看，非常有食欲。3天之前呢，我提前先做了一瓶。哇，太细心了！大家看，这就是制作腌嫩姜的方式，你学会了吧？非常感谢范大厨，谢谢。您看啊，一句冬吃萝卜夏吃姜呢，其实是体现了我们中国人非常深厚的养生的智慧，同时呢还给我们夏天呢提供了更多的美味的选择，所以建议您在夏天的时候也要多吃一些姜哦。那么看完电视看直播，有问题就直接问专家，也欢迎您下载央视频关注健康之路，在央视频上的直播。感谢我们4位专家的介绍，也感谢大家的收看，下期再见。